你好，欢迎收看12月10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吕慧。花莲的193线到海岸路这个路段呢，速限只有30公里，不少驾驶抱怨真的是太严格了，如果没注意的话，很容易就会被拍照检举。行经花莲市南边路段到东华大学之间的193线道，由于进行道路拓宽工程，刹车车、机械车可以说是相当的多，路上就可以看到速限30公里的标示。不过驾驶人表示，193线有4个线道。相当的好开，对县府设定速限为30公里，对开车来说可以说是太过严苛。随便开都是50左右啊！啊，这边的路又那么宽啊！你是说道路缩减是稍微慢一点？你说30真的太慢了。有4线道，而且又一来一往啊，好对不对？啊，那你说限速30，你要叫我们怎么开？对不对？那个至少可以到60啦，我觉得啦，啊。县府建设处表示，这里原本限速为70公里，但因为正好正进行道路拓宽工程，所以才将速限调整为30公里，都是为了用路人的行车安全。因为我们现在目前193线正在进行道路施工，那我们拓宽的工程在整个工区的范围内，那我们是希望说，在这个工区范围内，为了民众的安全，用路人的安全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工区范围的速限设定在30。那我想这个很多在全国各地相关的道路施工的这个工区范围也都是30。那因为这个我们知道193线哦，在南滨路这一段，这个车流量非常大，那又有很多砂石车，那其实在这个整个使用上来说呢，对用路人来讲，如果说在工区路段这个速限过快的话，那因为正在施工，会有很多这个施工上的一些影响哦。那所以我们希望速限能够降低，车速慢。主要就是为了让用路人来保持这个行车上的安全。县委监督处表示，等到工程完毕之后，将会调整回到70公里。不过，警方也提醒，明年1月1号开始，包括市区的美仑坡，还有台九线瑞穗路段上，还有2处测速照相，限速都是50公里。因为这几个路段常常发生交通事故，希望加装测速设备之后，能够降低交通意外的发生几率。记者赵永华报道。